所以说大家要重视，我们的拜神是真拜，这些神是真的，不是太不是这个圣诞老人，所以说我们拜太岁真的有，咱们拜财神真的有，财神是谁呢？财神也是封神的，所以说第一位财神呢叫正财神，他叫什么？他叫赵公明，赵公明。他是当时这个在这个商朝的时候，那么这个跟周朝变化的过程中，《封神演义》里面的一个干将，一个武将，那么最后被封成正财神。那么还有一个文财神呢，是叫什么呢？文财神这个叫范蠡，范蠡是谁呢？范蠡是。你们有一个成语叫卧薪尝胆里面的人物，他在这个大概春秋战国时期的时候的一个人物。那么当时呢，一个越王叫勾践，勾践被吴王夫差打败以后卧薪尝胆，那个谋士就是范蠡。范蠡帮着这个越王复兴国家以后隐居民间，跑到我们山东齐国。跑到山东齐国去干什么了？隐居了。隐居了以后，他发现齐国那地方缺东西，因为他是南越，是长江流域来的，他知道他那出产这种东西，他就回去贩运，结果是一不小心就赚了万贯家财，大富大贵了。大富大贵以后，他把他的钱财都捐给穷人了。这个时候人家查他的这个根儿，说这个家伙他改名叫陶朱公，说是这个家伙为什么会有这么高的智慧，能快速赚钱啊？说人要有智慧啊，你要是赚钱又富贵，你要有智慧啊。最后一查，哇，这个家伙叫范蠡，原来是越王跟前的谋士、宰相，他不干了，他跑了，然后呢，他是修炼者，有智慧，能够先知，所以说他做的生意从来不赔本的。那么后来呢，他这个被人认出来以后就跑掉了，又跑到这个河南，又隐居了。后来在那边又看当地老百姓挺可怜，又去有一些物资把他运过去了，然后又发了，又是万贯家财。如是者三次，三次万贯家财，三次散尽，舍财。说他死了以后升为神仙，变成什么？变成财神，变成财神，叫文财神。说是这个叫商道之祖，商人必须要拜的，那么还有两位财神呢，这个就是刚才说的赵公明，他这个也是正财神的，那么也有人说正财神是比干，无所谓，反正你记着，文财神有个叫比干的，有个叫范蠡的，武财神一个叫赵公明，一个叫关羽的，这是我们这个文武四大财神。这是我们汉帝拜的，汉帝拜的。那么这些神明啊，都值得我们去恭敬。那么还有你们要富贵的人，记住，要好好的拜自己的家宅土地啊。家宅土地它有一个很好听的名字，叫什么？福德正神呐。第一，它是正神；第二是福德。说是你家里福德正神，天天都饿死了，为什么？你不给他茶水，不给他东西，不给他水果。也不给他香火，也不给他衣服穿，那他都不富贵了，你怎么富贵得起来呀？告诉我，你家里的福德正神都饿得要死了，你怎么会有东西吃啊？你家里福德正神都穿得破破烂烂的，你有什么好衣服穿呢？你又贵到哪里去了？所以说我们古代有一句话是：家家土地公，户户观世音呐。就是每一个家里啊都要供上福德正神土地公，他是给你一家人积福德的，哪有不供他的？所以说我们这个南洋地区叫大伯公大伯公，在马来他叫拿督公这个很重要你要富贵，记住要供。说老师我家里不方便供那不方便供你就回家以后。对着那个正位的墙那个地方好好恭敬，他在你家呀，不是你不供他就不在家里呀，你不供他也在家里呀，只是你不敬他而已呀，所以说你们回去好好看看
地藏菩萨本愿经，家家都有一个福德正神，都有个土地公，啊，那城隍也是值得我们敬仰的，城隍也是封神，啊，也是因为他有功于这个一方，所以是城隍相当于我们的官府，啊，现在说句话叫相当警察局，维护地方治安的，啊，管这个犯罪的。啊，所以是你要家里少招贼呀，然后这个平安呐、啊、太平啊，多去拜城隍爷，啊，他就派人保护你了，啊，也不收你保护费。说实在的，啊，不像黑社会还收保护费，啊，只是你恭敬他就好了，啊，所以是这个咱们富贵这几位神明，大家要恭敬一下，啊，那么除了这个，我们本门还有一个殊胜的传承。就是藏密的传承，藏密传承里面很重要的是五方财神，啊，五方财神呢，给大家认识一下，这位是黄财神，啊，所以大家在我们这个坛城中、道场中拜财神，啊，很有福气。为什么？你可以拜到五方财神。五方财神他手里都有一个多宝鼠、土宝鼠，所以是他可以满足你无量财富的愿望。但是五方财神的财德来自你的五种德行，叫仁义礼智信，啊，所以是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。你拜五方财神，你一定要讲仁义礼智信，啊，你不讲仁义礼智信，五方财神不可能满愿，啊。那么这个黄财神代表我们的信德，你做人要诚信，要诚实，啊。那么他是真实的一个神明。啊，那么还有呢，白财神代表我们的义德，你做人要讲义气，啊，那么这个黑财神代表我们的智慧、智德，你做人要有智慧，不要愚昧，啊，不要不聪明，啊，什么东西都要明明白白的搞清楚，啊，所以说这是代表这个黑财神，啊，那么这个是绿财神。绿财神代表我们的仁德、慈悲之德。注意，大家看到的是双运身。那么，在我们的法界有一句特别重要的话，就是大家不要起邪念。这个邪心修正法，正法也邪；正心修邪法，邪法也正。所以，当看到双运身的时候，你要从阴阳相合的这个表意上面去理解，当然它有更深层次的意思，因为这是属于密法的。我的上师满意上师前后会来到新加坡，给大家传密法藏密的系列方法，啊，所以将来有时间你们可以来这个修学，啊，这个他是我们的上一世十世班禅大师的亲传弟子，啊，那么也是阿丘法王2010年有一个红化身。大成就者大圆满阿丘法王的嫡传啊，大圆满啊传承啊，所以说这些呢，这个大家用正心正念，不可以起邪心邪念看待双运身。你去西藏很多的庙都会看到双运身，但是你要用正念去看，正心去看啊，不可以用邪念去看啊。然后这个呢是代表我们的红财神。代表我们的礼德啊，礼德也是双运身啊，也是双运身。所以待会儿呢，会领着大家来恭敬五方财神。